矮个子女生的穿衣搭配。很多身材矮小的女孩子穿衣搭配时都感觉很苦恼，不知道怎么搭配才能像那些高个子的女生那样轻松有型。其实大可不必这么在意，小个子女生也可以有自己的特点，可以运用衣着及事物去增加你给别人的视觉高度，穿出自己的特色。首先是色彩的搭配，体型矮小瘦弱的人宜选择素色无花纹的服装，服装的色调以温和者为佳，全身服装的色调最好是相同或相近，修长身形，上下身不同颜色的衣服也可以穿，但要注意身材比例，最好上浅下深，把别人的注意力引向头部或肩部。其次，选择服装的面料要以光滑平整为佳，像花呢、凡丽丁、细纹纹理的衣料会更好一些。此外，服装式样也应尽可能的简单，但一定要制作精致，上装的腰部要做得稍稍高一点。身材矮小者所穿的裤子应该选择从臀部到裤脚宽窄相同的直线型，裤管口最好是后边比前面稍长一些，呈大礼服饰而不是平的。裤带的开口应尽量以纵切线或斜切线来代替横切线。